这款鱼有没有10斤？来，到了位置先打窝。我今天准备用短杆子钓急流，鱼的个体会大一些。饵料我就用香星的拉饵，水稍微给多一点，醒个10分钟。今天准备用2.7米的杆子，这样频率会更快，手感也会更好一些。现煮的话就用3粒漂，这儿水深大概就30公分。来了，第一条开竿鱼就是发射的桃花。这2.7米的杆子用起来手感是真的好，个体不错啊。这儿鱼的个体比较大，所以说把饵可以拉大一点。继续看能不能连竿。来了，哇，这条更大，这手感太爽了。这样逆着水流刺鱼，命中率会更高一些。一般一个新的窝子刚开始钓的几竿，个体都会比较大。你看这条也是发射的，接近20厘米。又来了，这个急流上的窝子个体是真不错，全是这种。来，做饭了，叫我杀鱼，我该杀哪一条？来。你耳口好吗？我来拆下窝子哈，看得到。他又中鱼了，这条还不小。来了，我也中了。这条不是很大。我们要钓鱼，还是把皮摘了。又来了，这条稍微大一点。它这个窝子里面全是这个鱼。我要小的多嘛这个。哎呦，这条大，这个手感好像石斑鱼。这条应该是今天最大的一条。哇，一把抓不下，1两应该是没问题。好了呗。饭菜一个5块钱一根。哦，没有这种，我吃了，还可以的嘛。好了，我拍几个哈。